大家好，我是林冠英。滨州这几天面对很严重的水灾，我很感谢每一位滨城人民都体谅和配合滨州政府，让我们更容易进行救灾工作。在这样的非常时期，州政府肯定有很多补助的地方，虽然我们尽量走完灾区监督救灾工作，但是还是没办法的，没办法走到全槟城的每一个角落，给每一个灾民关怀，直到有可能有一些认为我们没有关心大家。所以在这方面，如果是州政府做得不足的地方，槟州政府跟大家道歉。我要强调，我们为尽力而为改善做得更好。我感到非常荣幸，有这么多热心人士出钱出力，还就花时间协助所有的灾民。槟城人一向来面对困境没有低头过，不管是华人、马来人还是印度同胞，我们互相帮忙。我很欣慰能够感受到槟城人民的团结，谢谢你们。这次的灾难确实让我面对很大的考验，你们真的给了我们非常大的鼓励。槟州政府会尽力做到最好，让我们互相鼓励，一起打拼。槟城加油，谢谢。